阿甲全国妈妈的冰箱放了几天的剩菜，先热热吃了再说吧。去年的年货，能吃就好。1年前的粽子，也不算什么。2年前的元宵，倒也不打紧。3年前的月饼，这些都是小事。4年前的饺子，趁热吃了吧。 5年前的冻馒头，这些都是小节，无妨。放了大几个月的鸡鸭鱼肉，有什么不妥吗？过期的药品，就将就着用吧。永生的冻肉，绝没有问题。屏幕前的你们家冰箱经得住查吗？